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天天相见厨房，我是阿鹏。荷包蛋相信很多人都喜欢吃，今天我们就来分享一个最近非常火，而且又特别简单的荷包蛋做法。这样做的荷包蛋个个都是圆溜溜的，而且吃到嘴里咸香入味，特别的好吃。喜欢这道菜的可以收藏起来哦。好了，接下来跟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一下我是怎样做的吧。首先，我们根据家里的人数准备适量的新鲜鸡蛋。我们将鸡蛋放进大一点的碗中，接着再往里面添加少许的食盐，然后再往里面添加清水，没过鸡蛋，将其浸泡起来。因为鸡蛋壳的表面它是会有一些大肠杆菌，而且还会有一些残留的米田共，而食盐它是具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所以我们用淡盐水将它浸泡起来。要先给它放开一旁备用。我们用淡盐水将鸡蛋浸泡10分钟，然后下手将鸡蛋搓洗一下，把鸡蛋上面的脏东西还有米田共搓洗下来。经过用淡盐水将它浸泡过后，我们清洗起来就非常的容易了。我们将鸡蛋全部清洗干净以后，给它放进大一点的碗中备用。接着，我们准备一把新鲜的小葱，给它清洗干净以后，再把它改刀切成大概4公分左右的长段。将小葱全部切好后，先给它装进碗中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开始烹饪。热锅凉油之后，再添加少许的食用油进来，轻轻的晃动锅身，让油走遍整个锅底。把油烧热之后，我们将鸡蛋倒进锅中，用小火给它慢慢的煎一下。我们在煎荷包蛋的时候，一定要开小火，给它慢慢的煎。先把底下的这一面小火慢煎至金黄色，然后再给它翻个面。翻面过后，我们可以轻轻的晃动锅身，让荷包蛋可以受热均匀。我们开小火，把它慢慢的煎，给它煎至两面金黄色就可以了。然后先给它盛出来。煎荷包蛋其实是非常的简单的。但是很多人都煎得不好，或者是不成型。我们在煎荷包蛋的时候，一定要小火慢煎，切记不能操之过急。先把底下的这一面煎至起焦化成了，然后再给它翻个面，这样荷包蛋就不容易弄散了。将荷包蛋翻面过后，我们还是同样的操作，用小火给它慢慢的煎。最后我们将它小火慢煎至两面金黄色就可以了。然后先给它盛出来，装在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重新起锅，往锅中添加少许的油，把油烧热之后，我们再将切好的葱段放进锅中，用小火给它爆炒一下，给它不停的翻炒一小会，把香葱的味道翻炒出来。炒香以后，我们再把刚煎好的荷包蛋重新的放回锅中。接下来开始调味。调味的话，我们只需要少许的生抽酱油就可以了，其他的调味料就不用放了。调味过后，我们用锅铲将它快速的翻炒均匀，给它不停的大火进行翻炒，把里面酱油的酱香味翻炒出来，同时让荷包蛋吸收酱油的酱香味和味道。将它不停的翻炒，把它炒出锅气。让里面所有食材的味道充分的融合在一起，哇，真的是太香了！闻起来葱香味、酱油的香味，还有荷包蛋的香味扑鼻而来。炒出锅气以后，将它关火，给它出锅装盘，然后就可以美美的享用啦。就这样一道非常好吃又简单的葱爆荷包蛋就这样做好了。这样做的荷包蛋个个都是圆溜溜的，而且吃起来葱香味浓郁，且带有一股酱油的酱香味，吃起来特别的解馋。这样做出来比水煮的荷包蛋吃起来还要更加的香。每次做出来，我家的小朋友都特别的喜欢吃。这个做法其实是非常的简单的，而且用料非常的普通，只需要几个鸡蛋，还有一小把的小葱就可以了。这样做出来比饭店里面的还要好吃，
而且成本只要几块钱就可以了。如果您也喜欢这道菜的话，不妨可以收藏起来，改天也试做一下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啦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我每天都会更新不一样的家常美食，关注我，关注天天相见厨房，我是阿鹏。点我头像进去，还可以看到往期更多的美食做法。好了，这期就到这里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剪指甲好不好？剪。干嘛你？剪指甲好不好？要不要剪指甲？你看你的手指甲多么长，来剪一个好不好？剪好不好？每次都不愿意剪，你。要不要吃猫条？剪了就吃好不好？我瞅瞅是不是猫条，好不好？剪了就吃，好不好？我想吃，但不想剪，咋整？不剪没得吃啊！要不要剪？那你快点拿走吧。哎呀，你看都抓爆了！给你舔一下。好了，先剪好不好？可我不想剪哈。先剪好不好？剪脚好不好？不可以啊，不可以松啊！不可以动啊！你看，这什么来的？你又拿猫条诱惑我。剪了就有的吃，好不好？知道没有？乖乖的剪，很快就好了，知道没有？可我真的不想剪指甲哈。很快就好了，不可以动啊！不可以动。这么松干嘛？可是爸爸，我真的不想剪哈。要不要剪？乖一点好不好？剪完就有的吃了。你看，闻一下，香吗？剪完就有的吃好不好？来，剪，乖点，不可以动。乖一点好不好？你看，这什么来的？要不要吃嘛？剪完就有的吃啊。要不给我先尝两口吧。有的吃。来宝，你有时候真的太调皮了。